政治焦点带您关注民进党立委赵天麟卷入婚外情的宣布退选，由高雄市议员黄捷接棒。国民党质疑是民进党派系斗争妥协的结果，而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今天到新竹帮小鸡辅选的时候，他说提名黄捷呢完全是依照客观评估。那么针对民众党不分区名单具有中国大陆籍配偶身份的徐春英入列，赖清德也说如果徐春英进到国会的话，一旦跟国民党的马文君合作，那么台湾的国家安全就危险了。2024团结一致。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周末假日力拼陆战，出席新竹县第二选区立委参选人曾胜凯的后援会成立大会，争取当地乡亲支持。特别要跟各位父老乡亲推荐，就是我们阳明交大的老师曾胜凯老师。拉台小鸡声量，赖清德展现母鸡气势，而民进党立委赵天麟因为婚外情放弃连任，高雄市第六选区改由市议员黄捷接棒，被对手批示派系妥协的结果。啊，这完全是根据客观的评估啊，那是根据民进党的提名制度，之后呢必然是会有遗珠之憾。不过民进党的党内的文化是，提名之前大家竞相争取，但是一旦提名之后呢，都会团结合作。自家的区域立委提名争议总算告一段落，部分区立委人选也进行当中。不过针对民众党提名中国籍配偶徐春英纳入部分区立委名单，赖清德感到很忧心。今天如果让徐秋英女士进入国会的话，一旦跟国民党的马文君合作，哇，那台湾的国家安全就危险了。那如果国民党和民众党国会过半的话，那我们可以确认，那未来的我们的门户必然洞开。一切都以国家角度出发。至于之前抛出两岸和平论述，认为和平有真假两种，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说赖清德的主张台独万岁跟务实台独工作者，这都会引来战争造成冲突。侯友宜市长在进入总统大选之后，行为跟以往大相径庭，完全不一样啊。他这些批判啊，这些攻击其实对他的选情没有任何的帮助。选战进入短兵相接的阶段，赖清德炮火逐渐升温，不让对手有攻击机会。记者夏彼得春为孙小组新竹报道。